宁静的小山村突然发现惊天怪事，一夜之间村民种的水稻全都倒了，就连稻粒也不见踪影。村民在田野间没有任何的足迹，搞得全村人心惶惶。为了抓着真凶，村民连夜蹲守，没想到竟然看到恐怖一幕。村民们的蹲守究竟有什么惊人的发现？稻田怪事的背后又隐藏着哪些惊人的秘密？接下来敬请听阿坤为你讲解。感兴趣的话，长按点赞支持一下。故事发生在黑龙江密山市的鲤鱼岗村，这里的村民世世代代靠着种田捕鱼为生，生活十分安详美好。可是，一件怪事却打破了这份安宁。有一天，村民来到自家的稻田，却被眼前的一幕震撼到了。这么大一片的水稻竟然都倒了，不仅如此，就连稻粒也都不见了，这让村民觉得十分诧异。昨天割水稻的时候还好好的，怎么过了一夜全都消失了？村民顿时跑回村子告诉了村民。有的村民猜测会不会被人偷走了，可经过村民在田里检查后，并没有发现稻田里有其他脚印。这样一来，村民就更想不明白了，到底是什么东西可以不知不觉地把这么一大片稻粒弄走呢？就当村民们胡乱猜测没有头绪的时候，怪事还在不停地发生。往后的每天早晨，当村民一去稻田准备收割稻子的时候，就会发现有一大片新的稻田被破坏。被破坏的情况和一开始的一模一样，这下村民们是彻底着急了。要知道，对于有他们来说，稻子就是一年的收入，如果稻子全没了，村民可能就要饿肚子了。村民决定不能再这样坐以待毙了，必须要想办法阻止这件事。因此有村民就建议大家每天轮流守着稻田，看看到底是什么东西如此厉害。村民们说干就干，当天就准备了巡护队，开始对稻田进行秘密蹲守，一直守到午夜时分。村民发现了异常，眼前的一幕让目击者目瞪口呆。据目击者说，只见天空上飞来了很多怪鸟，黑压压的一大片把天空都给盖住了。它们在空中不停地叫唤，声音十分吓人。还没等村民缓过神，这些鸟就飞到了田里吃稻粒。吃完之后，这些鸟又齐刷刷地飞走了，这把村民看得一愣一愣的，硬是没敢出声，让鸟儿把稻粒吃完了。村民们见状也就赶紧各自回家了。第二天一大早，关于昨天夜里稻田里面发生的怪事就在村子里面传开了。这下村民们终于明白了为啥稻田被破坏了，还能没有任何的痕迹了。可是村民不明白为啥村子会突然出现这么多的大鸟，它们是什么鸟，又是从哪里来的呢？顿时村民们讨论的热血沸腾，关于对大鸟的猜测也是各有千秋，说的一个比一个奇怪。有的村民认为这些鸟应该是在之前的地方遭受了天敌的祸害，所以飞来鲤鱼岗村避难了。还有人猜测这会不会是地震来的前兆。一时间说法层次不穷，但是每一个说法都把村民吓得不轻，万一真是地震呢？于是村民决定赶紧请个专家过来看看。随后村支书把此事上报了上面派来了一批考察人员。研究员到达后就听村民讲述这几天发生的怪事。听完后，他告诉村民，鲤鱼岗村所处的地方属于湖泊型湿地，这种地方一般都会长满芦苇，像芦苇密布植被繁茂的地方是最适合鸟类生息繁衍的。所以研究员认为这有成群结队的鸟类出没是很正常的事，并没有像大家猜测的那么严重。村民们听完后长松一口气。随后村民询问专家，为啥大鸟会集中在鲤鱼岗村呢？又为何突然大量的吃稻粒呢？还有这是啥鸟呢？村民还表示这些情况以前都是没有的。研究员说这个一时没法讲述，需要进行调查会才能明白。他决定先从周围的地貌开始研究。在勘察的过程中，研究人员发现新凯湖的北面有个叫东北泡子的地方，这个地方的地形复杂，沼泽密布，已经好多年几乎没有什么人踏过这片沼泽地。于是研究员决定先从这片地开始考察。随后研究员在这发现了一片无人区，大概有100多平方公里。随后一行进入准备寻找大鸟痕迹，可是还没等一行人走几步就遇到了困难。在这片无人区里有很多芦苇，而高高的芦苇下面是几米深的黑色淤泥，受芦苇林的影响，稍微不注意就会陷进泥潭里。不过这并没有打断一行人前行的决心。最后在研究人员的带领下，一群人小心地前行着。经过了2个多小时，终于有所发现。研究员看到了一个鸟巢，据研究员讲，这个鸟巢是由芦苇枝条搭成的。其实这就是鸟类用来临时休息和生活的地方。虽然里面已经啥都没有了，但是这让研究员看到了希望，说明这片无人的生活过鸟。一群人继续向前走着，没一会来到了一个更荒凉的地方，发现这片的沼泽地相比刚才那个有所不同。刚才的那个长满芦苇叫着芦苇湿地，可目前的这个漂浮了很多的水草，在水草的下面可能是深不见底的沼泽，所以这个叫做湖泊沼泽湿地。而这种湿地是最适合鸟类生存的。于是一群人继续往湿地的深处走着，走了大概半个多小时，研究人员又被眼前的一幕给镇住了。这次科考队员看到了一个圆形的庞然大物，从外形上看很像是一个鸟巢，但科考队员们是左看看右看看，总感觉哪里不对。
因为这个东西的体积太大了。可是如果这个不是鸟巢，又会是啥呢？队员们一时间分辨不出来，于是决定爬上了旁边的树干，准备好好的观看。爬上来后看到了很多羽毛，所以判定这就是一个庞大的鸟巢。可是什么样的大鸟会建这么大的鸟巢呢？这让大家十分疑惑。不过这已经是个空巢，所以也没法研究了。研究队一群人只好继续向前行走。经历了几个小时的探索后，研究员一共发现了上百个鸟巢。这些鸟巢大小不同，形状各异，不过它们有一个共同的特征，都是空巢。随后研究人员大致统计了一下，在这生活的鸟应该有上万只。这些鸟为何都集体消失了呢？破坏鲤鱼港村稻田的会不会是它们呢？带着这些疑问，研究人员打算先回鲤鱼港村。在返回的途中，大家在湖面上发现了一个奇怪的生物，靠近一看，原来是一只水鸟。当研究员抱起来它的时候，才发现它的翅膀受伤了。研究员一眼就认出了这是白额雁，这种动物十分珍贵，目前在中国仅有的数量也就2000多只。正是这只白额雁让研究员弄明白了事情的缘由。他解释到，白额雁是一种迁徙的候鸟，每年的9月份开始就会从黑龙江的三江平原向长江中下游迁徙，而路过鲤鱼港村的时间正好是9月下旬水稻成熟的季节。而鸟在迁徙之前肯定要吃饱喝足才有体力飞行，所以它们就会沿着迁徙的路线寻找食物。其实每年的春秋两季都会有近10万只鸟类进行迁徙，这个新凯湖周围恰好就是鸟类迁徙路线的一部分。这个地方面积大，食物多，所以鸟类在迁徙的时候就有可能在这休息，顺便寻找食物。这个时候鲤鱼港村的稻田就成了他们首选的食物。这样的推论听着好像是合理的，可是有村民提出了疑问，你说新凯湖周边每年都是鸟类迁徙，为啥之前没有发生这样的情况呢？这一问把研究队问住了。随后他们想到这几天走过的新凯湖的2片湿地，他猜测应该是和新凯湖周围的生态环境有关。研究员为了验证自己的猜想，立马对周边的生态环境就展开了调查。经过研究发现，这一带之前地广人稀，所以在以往这里的农业耕种极度的匮乏。那个时候候鸟们在迁徙过程中路过这里都是以湖畔的芦苇作为主要食物。可是近年来村民大面积开垦湖面周围的土地，利用地区栽种水稻，又因为水稻成熟的时节和候鸟迁徙的时间十分接近，所以美味的稻粒就慢慢的取代了芦苇，成为了数十万只候鸟飞越新凯湖的主要食物。其实造成这样的主要原因，还是因为村民们过度的利用自然资源，破坏了大自然生物长期依赖生存的食物。所以自然生态问题一直以来都是我们需要注重的。今天的故事讲到这也就结束了，感谢你的观看，留个关注带你了解更多的故事。